我们看到了西方国家，包括了北约，讲：“哎，你好好管管你的小老弟吧，你要运用你的影响力，不要让北韩来掺和这些事情。”可是现在更可怕的是，习近平对金正恩一点影响力都没有。我们讲人前手牵手，背后下毒手，真假的？你就看他们的边境状况就知道吧。全世界最严密的边界是中国跟北韩，那38度线跟中朝的边境根本就是小巫见大巫，密密麻麻弄了铁丝网，中国搞了2层，北韩搞了1层，而且他们的监视器都在监控彼此。于是当北韩进到了俄乌战场的时候，当然我们看到了西方国家，包括了北约，讲：“哎，你好好管管你的小老弟吧，你要运用你的影响力，不要让北韩来掺和这些事情。”可是现在更可怕的是，这件事情让我们发现一件事情，习近平对金正恩一点影响力都没有。宝哥，现在原本是血盟兄弟，现在是攻龙攻下敌，松龙松打敌。我们讲人前手牵手，背后下毒手。真假的？你就看他们的边际状况就知道吧。如果说他们是情同兄弟的话，请问一下，你知道现在哦，中朝的边境总共范围有多广吗？多广？1400公里。哎，你开什么玩笑啊？你去看一下朝鲜跟南韩之间的边境，也没有这么广，好不好？差了3-4倍，它是完完全全扎扎实实的来3层防护。中国设2道城墙，然后你北韩自己也设一道哦。你不要以为说是北韩想说他自己就想要往中国去，没有，双边根本就是非常的疏远，设了3道的防护，楚河汉界界限分明。对，那有人讲吗？现在全世界最严密监控的地方在哪里？在38度线。就他讲说，那38度线跟中朝的边境根本就是小巫见大巫。中朝边境刚刚讲的，你这个边界长1400公里，你这么长的边境，刚刚你是南北韩边界的5倍之多，结果这里居然密密麻麻弄了铁丝网，中国搞了2层，北韩搞了1层，而且他们的监视器都在监控彼此。宝雷哥，我跟你讲，1层监视器就算了，没有，中国根本就跟防贼一样，搞了4层。你知道哪4层吗？第一个，光是这个边界里面，他用最新的 AI 科技，全部都人脸辨识系统，只要有东西在动，有鸟在跑，有狗在走，他就砰砰砰砰，马上把你锁定。再来，你以为就这样吗？没有。它的电网全部都通电，而且宝哥，以前电网通电，以前是放那种罐头，有没有？然后在罐头碰到什么，叮叮叮叮叮，会有声音嘛？他就知道有人来了。现在没有，你知道罐头里面现在装什么吗？装炸药，变地雷！你敢来，我直接把你炸死，让你想跑都不想跑。而且，哎，你这样子，哎，中国这样子去对北韩，北韩这样子去对中国，那北韩也没有在跟你客气。我跟你讲，同样在黄金坪这个地方，原本的理论上是通道，就你知道北韩现在搞什么吗？也给你搞监视器，全部装在那个视线实焦里面，所以他也很在乎说，哎，是不是有人来来往往？你中国人也不要给我来我北韩，我北韩人也休想跑到中国去，连北韩都这样防。而且不只是这样哦，你说好运，我好不容易跨过这个边界，对不对？跨过这个3层之后，你以为就没事吗 ？No， 中国在所有这个边界，特别是这种丹东市这个地方，你知道他有所谓的高铁站，宝弟，你知道高铁做什么吗？做什么？连续2次。实名登记制，就是说我上去之后，全部都用电脑去扫，电子去扫描你的脸孔。如果发现你根本不是中国人，你没有登记站，我马上公安就来抓你。你说那我不当大众运输可以吧？不行，因为你走到市区去，公安有什么定点巡检？他就每天就在2次，就在丹东这个地方。因为我们讲了，北韩跨过来就丹东嘛，开始在巡抓说有没有北韩人。好，给你好运，跑到了南部，不好意思哦。他全域都会跟你进行所谓的脸孔辨识侦控，所以有人哦，就北韩哦，跑到中国，对不对？那跑跑跑跑跑跑，想说我要跑到东南亚国家，结果在东南亚边境的时候，你知道怎么样吗？公安冲上来，直接把他抓走，休想！你休想入境我的面，你只要跑到我中国越雷池一步，我马上就会把你人抓回遣返到北韩去。所以现在搞了半天，全世界最严密的边界是中国跟北韩，而且它出现了一个非常有趣的结果，就是之前不是讲很多的脱北者吗？如果你去对这个脱北者了解的时候，很多的脱北者先逃到哪里？逃到中国的东北，再从中国的东北想尽各种办法，却把也跑到哪里？跑到了南韩。他说现在变少了，为什么变少了？因为想要从北韩要跑到中国如登天之难。对，宝大哥，我们用数字来讲哦，过去2009年的时候，那时候是鼎盛，鼎盛的时候大概有多少人？3000人。就到2012年的时候呢，逐年下滑。结果你知道吗？到了去年，整年度哦，只有196人。就今年度只剩下多少人？上半年只剩104人，而且这104人还不是一般人，都是那种精英分子。换言之，你一定要有关系，在中国允许之下，才有办法让你过来嘛，否则你在这种情况之下，现在他们说北韩完全被搞得像一个超级大集中营。你说宇轩，可是这只是边界啊 ？No， 我就讲举一个例子好了。为什么中国现在完全没有不甩南韩？以前他们是不是有威化岛？对、啊，有黄金坪。宝德哥，这时候这两个名称是要干嘛的？干嘛？经济合作区。那我请问一下，你知道北韩内部怎么形容这两个经济合作区吗？
失败，他就说这两个早就失败 了，北韩也失败了，然后中国也说我们再也没有跟你做经济合作了。那原本经济没有经济合作了，对，那原本这些经济合作区，我们讲它叫做脱北通道，就是我既有这个合作区，北韩是不是可以用这样的方式，然后跑到中国去，对不对？他现在跟你讲没有，因为以前的包括巡守的人，包括这个边境管控的人，原本哦都是做走私啊，甚至偷渡啊、卡油水的地方，现在没有人敢了，因为50步就设一个监视器，50步就设一个哨口，所以你只要敢在做这种为非作歹的事情，通通都会在天眼之下无所遁形。事实，这些事实不会空穴来风，不会突然流出来嘛？那再加上说，你看最近习近平还去了这个6尺巷，哎，这个大家各让3尺，然后他对印度的态度、对澳洲的态度、对菲律宾的态度，都完全变得不一样，然后连这个北韩对你的态度也是不理不睬，不想甩你。连普丁看到你来说，哎，贵姓兄弟？哎，过去你还说跟普丁说，哎，我们来这个百年的变局，我们一起来改变嘛。现在普丁不想跟你改变，普丁自己跟拉着这个金正恩在改变。所以事实上，现在整个氛围跟过去你看起来的话都完全不一样。所以一定是我们可能很难知道，但是你从俄罗斯、从北韩、从越南这些，他们跟中国都非常亲密的，他们都知道中国内部可能发生了什么事。从他们对待习近平的态度来看的话，你就知道说，可能习近平目前的地位真的有一些动摇的这个状况。欢迎收看《关键时刻》。现在美国五角大厦已经证实了，北韩的部队真的已经进到俄罗斯的地区，而且这个人数比你原来预估的3000人要多上很多，大概有12000名。本来以为说，北韩的部队进到了俄罗斯的地区，会升高这个地方的冲突，甚至会让北约非常的不安，北约非常的愤怒。但没有想到，全世界媒体都在关注一个国家，这个国家竟然是中国。我们看到德国之声讲了，北韩派兵进到俄罗斯，中国不满却难以阻止。我们看到了《金融时报》居然讲说，当北韩进到了俄罗斯的地区，最失落的、最难过的竟然是习近平。为什么这样讲呢？原来我们看到，在东北亚的这个地区里面，这个地方有个结盟关系，就是北韩、俄罗斯跟中国。中国隐隐然在这个地方，我是老大。在过去6方会谈的时候，很多状况都是由中国来主导，但没有想到，当这个俄乌战争开始的时候，北韩跟俄罗斯越来越紧密。如果你可以看到最近两国的发展，北韩对于俄罗斯根本就是亦步亦趋，完全就是俄罗斯的小老弟，甚至我为你出钱出力，我的性命都愿意牺牲在这个战场上。还有什么比这种血盟关系更要紧密？但你有没有注意到，当俄罗斯跟北韩越来越紧密的时候，中国被抛在外面，中国完全不知道该如何是好。中国在这个三角关系里面跟这两个国家渐行渐远。如果中国不能控制北韩，中国不能得到俄罗斯的支持，他在整个东北亚就越来越无足轻重。而且我们昨天不讲吗？习近平现在他的态度越来越软化，越来越软化是整个国际形势对他非常不利。现在川普这个黑犀牛、灰犀牛越来越强大，更可怕的是，他国内的经济现在疲软不堪，现在之前的旧事，那就是提篮子打水一场空。还有他现在中国的钱不断快速的往外奔逃。好，我们今天请到起来，明日大方首位的财经专家黄硕松，你好，大家好。好，这是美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大家好。好，第三位是资深媒体杨慧珍，大家好。好，第四位是资深媒体王瑞德，大家好。第五位是资深媒体吕峰，大家好。好，第六位是气象专家郑泽胜，大家好。走，五角大厦现在已经确定了，哎，北韩真的派部队到了俄罗斯的地区，可是大本营想说，你这个在俄乌战场啊，你现在都离亚洲108000里，你跟东北亚、跟整个东亚应该没有关系。可刚刚讲了，现在德国之声，现在所有的媒体，包括这个所谓的《金融时报》，都在讲北韩派军进到了俄罗斯，中国，哎，中国不满，却难以阻止。我们现在看到《金融时报》也讲，哎，中国不喜欢这个样的状况，但是中国完全没有办法阻止，让习近平非常的尴尬。那大家不懂啊，为什么现在金正恩派兵进到了俄罗斯的地区，让习近平非常难堪呢？而且简单，因为习近平被看破了，他不是勇者，他不是勇者。为什么他不是勇者呢？他被看破了。对，你看真正的勇者的话，小弟会跟着你跑。那么事实上，金正恩呢，他就是小弟，他过去一段时间跟着中国，可是问题是现在真正的大哥在哪里？在俄罗斯啊，所以他现在跟着普丁跑了，他改堂口了。他现在准备把他的军队，你看北韩的10000多名的兵队，已经现在已经传言进入到这个俄罗斯的库斯科地区，在库斯科地区帮俄罗斯打仗，因为这个乌克兰军队有进入库斯科，他们帮他打仗，未来不排除要进入在俄乌战场上面去打、啊。所以他现在小弟已经跟着大哥在这边捅人了，他们在俄乌战场打仗了。
所以这样变成这个原本的大哥习近平非常尴尬。所以我们这样讲的，以前在整个东北亚的地区有一个所谓的铁三角，铁三角就是俄罗斯、北韩跟中国，中国一直在这边扮演一个举足轻重的位置。以前不是讲吗？美国一直在推动所谓的六方会谈，是六方会谈就是要压制北韩，让北韩不要轻举妄动。没错，当时你要任何压制北韩任何的轻举妄动，关键就在哪里？关键都在中国。中国，可是这次妙的是。当北韩现在在派部队，北韩开始有所动作，北韩开始进军了。对，有人跟中国问中国吗？没有。有人问说，哎，中国你要处理吗？都没有。对，代表中国对北韩已经没有任何影响力了。中国已经无能为力。为什么这样讲？刚才宝杰讲到六方会谈的时候，你要过去一段时间，日本要处理北韩的问题的时候，他都先跟中国讲。对，南韩也是，哎，请中国怎样？你管理一下北韩。美国也是啊。就这次呢，有人 问中国吗？没有，没有，因为什么？因为大家都知道北韩已经跟着这个俄罗斯跑了，他已经没有要管你。那为什么对中国来讲这么重要？宝杰，那北韩这个位置来说，对中国来讲是他的心脏地带。对，北京就在这一带啊。你控制北韩就可以控制整个中国的北部啊，也就是他等于是以美国为首的西方世界，对，我跟整个西方世界最重要的缓冲区。如果我现在一直往前推到了鸭绿江，对，我推到了鸭绿江，我离经济要地就不远了。对，这也为什么毛泽东要打这个谁抗美援朝非常重要原因嘛，就被他现在北韩现在不是我的势力，现在是谁的势力？俄罗斯来了。俄罗斯现在可以管到北韩的时候，这个对中国来说压力多大？他等于被俄罗斯完全包围，他已经不再是老大哥，所以对中国来讲的话，这是非常尴尬的一个局面。可是他又无能为力，因为他也很怕这个川普上台之后要对付我啊，所以他现在甚至放软一点，就没想放软一点的时候，小弟马上就跟人家跑，就跑到这个普丁这边去了。所以对中国来讲的话，他这个外交上面的这个所丢掉北韩来说，对他影响非常的巨大。所以说现在。整个习近平来讲，他这个对美国来讲得给他些绑票背，他现在做个左支右绌，可是你的左支右绌就被人家看破手脚。所以我们看到德国之声这个报道就是非常的残忍，他说中国外交部对于北韩派兵的事情，他说他一无所知，对他们说对此完全不知情啊，对啊。但是问题是他们没办法怎么做啊？好，那为什么呢？因为事实上现在中国跟这个俄罗斯跟北韩的关系越来越密切，你看两个人关系是变成这个样子啊，他老大哥已经变成是俄罗斯，那甚至怎样？现在传言啊，有很多这个乌克兰他们就说什么俄罗斯的这个军队就骂什么中国佬，这个骂什么啊？中国过去一段时间不资助我们，你们变成这个样子，他们来骂，很多人认为把过去一段时间战略不利，就直接骂中国。所以说乌克兰丢出了很多俄罗斯军队的录音带。这些俄罗斯的录音带居然讲他插的中国了。对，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就讲，事实上这是有一个变化的过程哦。你知道啊，事实上，你看我们讲以前，你看2018年的时候，宝姐，你看这张照片非常有意思，这是金正恩，这是习近平，这是金宇镇。你看金宇镇当时是怎么样，双手一低，他这是90度这样子。对。这样去，金宇镇以前是不会正眼看人的，是金宇镇都侧脸看人的。对，可是看到习近平，他居然是这个姿势。对，你看他以前怎么对这个南韩的总统，他怎么样这样？你看，文在寅他不甩你，他是这样对习近平。以前真的就是他是大哥，咱是老谁啊，咱听阿摩亚对伊卡后子点嘛，就没有。现在完全不理你，现在完全不理了。现在取而代之是谁？你看今年6月的时候呢，这个金小胖去访问这个普丁来访问这个北韩，那你看普丁还特别开车。他们俩还互相开车再来再去，两个非常好啊。因为普丁特别送了金小胖的一台车子，是这是完全规格跟普丁车子一模一样的。所以普丁当时我还特别当司机，对，带你兜兜风。对，你看，普丁什么时候对人家这么好？他也就是说，他想要拉拢，他知道什么啊？你这个北韩对这个中国不满嘛？他趁机要拉拢你嘛？你看，你开完之后，换这个，我开完之后换你这个普这个试驾，金正恩你来试驾载我一下，两个人那么开心啊，对不对？那还有一段时间呢，这个北韩的外长的金善基呢，有六个礼拜连二度访问俄罗斯，所以看起来的话，金正恩也接下来会去访问俄罗斯，所以看起来的话，两个国家紧密的连在一起的时候，中国是相当相当之尴尬。而且说为什么中国现在动弹不得，是因为我们要讲你的权力有两种，一个是你有武力的实力，第一个是你有金钱的实力。对，现在对中国尴尬的是你武力不敢张扬，对，你武力不敢张扬，我现在靠什么？我现在靠钱。对，可是现在中国的钱出问题了，是中国没有钱了。对，没错。我们讲事实上在前一阵子的时候，在国庆日之前，中国国庆之前，他们丢出了一个8000亿这个人民币的一个救市方案。可是就算到目前为止，宝姐，股市呢好了一阵子之后，慢慢又下来了。那包括房市呢，到目前为止也是没有上去啊。所以这个中国这个前9个月的工业利润率还下滑，好惨哦，这很惨啊。所以现在怎么办呢？你看现在搞了，现在最新的一个讯号是什么？连李嘉诚都要跑了。
我们都讲香港的房市就从李嘉诚要跑开始，就开始暴跌。你看现在中国，哎、欸，你不是说照理说中国股市房市已经跌成这样了，李嘉诚在搞什么鬼？就他居然又开始在卖。宝杰，这是什么地方？这是玉翠园。玉翠园是他进到这个北京的第一个开发案，对，他已经开发了一期，然后二期来说慢慢开发。他想说，哎、欸，我可以哪一天呢，可以弄个很好的价格把它卖掉。就没想到人算不如天算，他的价格起不来。那起不来之后，他怎么办呢？他就最近说，哎、欸，我们在近日推出的50套特价房，那平均的售价是每平方尺大概7.5万的到7.6万的人民币，然后这个户型来说，比之前的房子来说打了7.6折，所以就说他降价，他降价求售，哎、欸，7.6折、欸，哎，真的，哎、欸，已经够低的房价，他才照这样打折，就打折之后，果然大家就来买了，因为大家都说哇，很赞，哎、欸，这是新城屋，对，居然比隔壁的中古屋还便宜，对，所以就啊，事实上现在，哎、欸，我就讲李嘉诚他何等的人物啊，他一定知道哦，这个现在有救市方案出来，赶快趁机跑，所以他是趁着救市方案出来之后跑嘛，对，所以、欸、如果我跟你讲，如果照理说救市方案大家看好，说我干嘛这时候卖，也就是因为我不看好救市方案，我就这时候跑。所以那事实上对中国来讲的话，他们很多很精明的这个商人也知道说啊，这个可能搞不好就是昙花一现，我要跑了就赶快跑。所以那现在对习近平来讲，内外交迫，外交来说大家都看破你的卡就啊，你根本就你现在准备被这个川普上来电你。另外一个你的内政方面来说的话，目前为止你也没办法救经济，所以整个习近平来说的话是左支右绌的一个局面。不是，刚才讲的北韩就派了10000多个部队，哎、欸，跑到了俄罗斯。可是你说根本就是搅乱了一池春水，现在把这个地方搞得非常紧张，让这个习近平非常没有面子，而且你说他就让普丁找到了一个支架去改变这个状况了。对，我必须要非常冷静的来肯定普丁是一个当代了不起的一个战略家，他在极端不利的形势之下突然间出了这张牌，那当然这个牌有经过一些前面的一些准备，他的铺垫都有了，可是结果被人哪几个重大变化？结果怎样？提到的对习近平非常不利嘛，尴尬，尴尬，先放旁边。也就是北韩现在做任何动作，已经没有人去问习近平的意见了。但是习近平现在中方提出一个新的论述哦，什么论述你知道吧？我既然不能阻挡这个事情发生，那我就利用这个情势怎么办？所以台湾要注意这个情报的发展。好，这是第一个，习近平，我们先大概大致上交代。但你要注意到，哎，美日韩三方的军事联盟突然间开始绑紧了。因为日韩一直本身有历史的仇恨问题，对，没有了，现在通通放下成见，通通团结了，所以把美日韩三方的这个军事合作绑更紧了，全部绑在一起了。然后呢，韩国不客气了，韩国准备就直接跟乌克兰提出来，他派他的情报军官直接进入战场。他去战场干什么？第一，他讲情报军官啊，但是不是情报军官不知道。第一个，他语言，他因为他要派翻译。他说帮他询问战俘，对，他一定有俘虏嘛，那俘虏我帮你去询问情报嘛。所以说你现在好不容易你北韩派了部队，你派了部队以后，我就要趁这个机会了解你仗怎么打的，你这个到底怎么训练的，你的战力到底如何。对，然后相关的这些还有他还有策动啊，策反啊，还脱北啊，所以他的脱北军官的已经也他要派去就是脱北者嘛，那这些脱北者都有大概7到9年的军官的经历的人呢，他派了一批这种人要到乌克兰战场，所以南韩也不是吃素的，马上跟进了、啊。那派军官去了，而且军官的背景是脱北者的背景，是从北韩逃到南韩的，以前长期他们培养的一批人，对，留在那边用的。你看，马上就派上用，所以他们是每天都是整个带弹啊。这韩国的反应，然后你看到这个北约更昏倒了，那北约整个都昏倒了。北约一看这样一搞怎么行啊？这样一搞的话，就变成一个国际大战了。对，就提出警告。但提出警告的话，那就另外，那普丁提出另外一个说法：我这个事情是我们之间跟这个北韩、北朝鲜的所谓的互助合约里面的一环。那你们北约早就派人来打了，你们怎么乌克兰哪有能力去指挥什么卫星呢？对，空中的兵力是哪里来的？通马是不是北约人呗？所以这个时候就造成另外一个效果，有没有可能？第一个，北约一定会加强所谓的经济制裁，对不对？对，这个不用谈了。那有没有可能下场？就北约下手了，就下场打、啊。哎，
美国已经讲了，如果你北韩真的进来的话，我现在对你乌克兰使用美制的武器的限制我都拿掉了。武器限制拿掉是另外一回事，武器限制拿掉你会打到俄罗斯的一些本土，莫斯科都有可能。然后那你认为说他不会开放他的限制吗？ 他的战术型核武不能用吗？所以他一定会双方的整个情势会拉高。拉高我现在讲的两个地方已经看到了嘛，第一个就是说在东北亚部分的情势整个拉高，对，这个时候你怎么知道他不会在东北亚闹？他东北亚会闹起来。我们刚才讲了嘛，那中国大陆已经对台湾开始要准备利用来。我如果不能阻止的话，我如何利用？利用这个情势，他在绕你台湾嘛。那台湾一闹的话，所以这个普丁厉害啊，普丁动了一招而已哦，那一万多个兵力哦，搞得整个东北亚到亚太地区，整个东亚整个乱掉，大家全部紧张起来了。那影响到谁？老美、哎、老美买单嘛，老美现在整个昏倒了嘛。然后我不是跟你在玩北约，我是跟你直接搞到你亚太来东北亚了，一万多个兵力，他有什么成本？我告诉你成本多少钱？成本多少？一个月一个兵给2000块美金，2000块六万块台币。不，你不你算美金比较快。算美金。金小胖，我现在算金小胖不是有派很多外劳到出国啊？对。还有一些北朝鲜的女人到东北到东北去，对东三省开餐厅啊，做女工啊，一个月收个几百块人民币。他一个人收2000块美金啊，那就2000万了。两千就两千万，他一个人金小胖收2000块美金，还有其他军事协助，还有其他一下都有的没有。金小胖发了，但是金小胖很小心，他整个过程中不发一言，全部由普丁发言。也就是说，这个锅是普丁去背的。你习近平要生气找他，不要找我，我是被动的。所以这个情况，习近平就也吞不下去了。当时是谁去约这个邱？invite 这个普丁去当这个，去利用这个百年难得的机遇的。习近平自己约的。我们碰到了一个百年难得一遇的机会，我们要携手前行。然后还来一个更妙的，我们这个中俄关系无上限，不封顶啊！现在今天被给谁闭二嘴？所以整个那中国内部会怎么办？当然开始有紧张啊。那在紧张之下的话，所以有很多新的发展、新的变数出现，而且未来十天之后。10天之后情况更复杂，万一被川普当选的话，你认为川普会不会动手？川普一定会动手嘛？川普怎么可能让你北约这些人这样子玩法？对，他一定会动手，而且川普基本上是同情普丁的，所以他一定会创造一个新的形势出来。所以我认为欧洲的情况更复杂。到那现在我讲个最新的消息就是说，这个法国人。已经帮乌克兰组织了一个4500人的一个步兵旅，步兵旅是完全机动化部队，除了是这个豹式坦克以外，其他的所有的装备，他的这个战斗车辆啦、啊，他的这个凯撒这个自走炮，对，全部100%法国制，法制的武器。已经法国已经全部帮他装备了，他才说我要把我的这个幻象跟暴风幻象战机要进去了。他所以法国人已经进去了，法国人早就心理概念，因为法国是完全他是法国的军事的制造能力是全套的，他独立化的，他不需要除了不用美国点头，他不要看美国脸色，所以这个时候他们法国也准备利用这个时候就有一个问题跑出来了，就变成未来的北约领导人，还有未来的欧盟领导人老大谁？当然，目前实际上北约不能没有美国，可是大家都蠢在各自有各自的盘算。对的，我们看到北韩现在丢了10000多人，可是很多西方媒体很看不起啊。不过就是瘦瘦弱弱小小的，只是当炮灰，有这么紧张吗？我就举说，当时越南打北越的时候呢，不是北越的士兵也是又矮又瘦吗？结果把你美军打得落花流水，打了10年越战嘛。所以呢，事实上你要知道一件事，那么这些所谓的又矮又瘦的这个北韩的士兵啊，他们在北韩已经经过土法炼钢式的这个特战的训练，对不对？进到现在有3000名已经进到俄罗斯的边境。对，北韩有全世界特战部队最多20万，这次派了12000名去，你以为他是会派烂的去吗？不是吗？他如果派烂的去，一次就被全世界耻笑看不起，而且马上被他的死敌。他南韩马上看破手脚，原来你只是这样而已啊！所以你说这个是金正恩的面子战争，所以他这次派的是他的暴风军团。我告诉你，你以为只有派12000名的暴风军团去吗？你错了，他在暴风军团还没有去之前，北韩除了我们知道的那个所谓的“唐出锤”的那个火箭弹跟飞弹之外，
已经有940万发的152的各式炮弹运到俄罗斯去了，这是他的嫁妆啊，你懂吗？他是带着嫁妆过去的，这些炮弹全部都已经过去了。那么事实上呢，对俄罗斯来讲，那么他最骁勇善战的这个2年8个月以来，是瓦格纳军团啊，所以瓦格纳佣兵集团能打，俄罗斯不能打。但俄罗斯这些阿兵哥至少他知道，在实战经验会遇到的乌克兰，他们是打法是怎么样？比如说无人机啊，比如说啊，他们用无人机用什么样的方式去锁定你了以后呢？那我应该如何去因应？对，所以你问我说，那这12000名能够这个扭转局势吗？不可能。而且我告诉你，他们一定是炮灰。但是乌克兰会付出很惨痛的代价。各位，在过去的一两个月里面呢，我们比较少谈乌克兰战场。你知道俄罗斯已经节节冲过去，已经拿下了大笔的这个乌克兰的领土啊。对，所以你想说，现在派这个部队，这个北韩的部队，是整个全世界忍饥耐饿、忍受身体痛苦最强的部队。不要忘记，它不是一般的陆军，它不是一般的步兵，它是特战部队。我举个最简单例子就好了。1968年，全世界发生了一个不可思议的事情，为什么呢？他们北韩那时候派了31个人而已，31个人就是风暴军团的前身的特战部队啊，31个人而已，花了几个月的时间，在北韩打造了一模一样的朝那个韩国的这个青瓦台的建筑物，一模一样，连里面的建筑物都一模一样。打要干嘛？要进去渗透进去这个德首尔里面呢，去杀了这个韩国的总统啊，朴正熙啊。一直到离500公尺处的时候呢，有一个警察觉得怪怪的，问他们呢，因为他们穿着的黑色胶鞋跟南韩的军队是不一样的，多问了两句，打个电话给他们派出所的署长啊。结果这个崔姓署长来了以后，要看证件，当场这个崔姓署长当场开3枪被打死。在这个地方进行枪战，手榴弹丢得乱七八糟。我告诉各位，如果这一批31个人，他的目标是青瓦台，还有美国大使馆，如果让他们真的靠近青瓦台跟美国大使馆的门口进去，朴正熙还有没有命？所以不要小看这批人。为什么？穷惊熊，熊惊无天良。这些特战部队一个可以抵7、8个用，因为他们会神出鬼没，所以他们到了以后，我保证你一定是炮灰，一定会被歼灭。但问题是，牺牲了12000，难道你知道这个金小胖他换到什么？换到了除了一个人2000块美金一个月之外呢，他换到了粮食之外，他换到了他最想要的东西，30架的苏凯35，30架的苏凯35弥补了北韩在空中的战机远远比不上南韩的缺点，这才是金小胖源源不断的去援助这个俄罗斯的最主要原因。欢迎各位关键时刻，是哦，我们看上礼拜五拜登跟川普那个悲惨的90分钟，拜登那样的一个恐怖的反应，真的已经吓到了美国。现在不止吓到美国，现在也吓到了全世界。而且这样的一个恐惧，这样的一个涟漪，甚至还影响到中国、俄罗斯跟北韩三方微妙的一个互动。最近有一个人突然跳出来讲话，这个人是谁？这个人是香港中文大学的教授，他叫郑永年。一般认为说他是习近平的智囊，因为习近平有很多事情是跟他商量、跟他讨论的。他居然放了一个话，他放了什么话？他说，现在在中美大对抗，就是说美俄大对抗的状况下，美国跟俄罗斯你不要选边。如果中国在美俄选边的话，那就会造成第三次世界大战的开始，那就不对啊。今天中国还有选择吗？中国本来不就要站在俄罗斯这边吗？你的不选边不就代表你不要去挺俄罗斯吗？如果你不去挺俄罗斯，这个时刻另外一个变化就出来了。之前我们看到了金正恩还有普丁，普丁当时去拜访北朝鲜的时候，他迟到了，迟到让金正恩等到了半夜2、3点钟。我看到在这个会谈的场合里面，普丁完全非常不把他放在眼里面，他就干嘛？他就在玩他的麦克风。当时的金正恩刚刚讲的眼神非常的凶狠，非常的不高兴。可是就算你们两个人各怀鬼胎，就算你们两个人并没有站在同一条线，可是在这样的一个国际大环境下面，北韩做了一个决定。北韩干嘛？北韩现在的卫星是用中国的，现在他的卫星要干嘛？他卫星要用俄罗斯的。还有北韩现在要派4个旅的工兵营，大概20000人，我要进到乌克兰的一个战场，就完全的力挺俄罗斯，完全站在这个俄罗斯这边。所以世聪，你说这个国际大局势正在变动当中，没有想到当大家开始意识到川普要当选的，没错，意识到川普要当选了，一个不可预测的人要当美国总统，
大家开始皮抓的蛋了，开始皮绷紧了，开始缩了。当中国一缩了以后，它就会影响到它跟俄罗斯、它跟北韩的关系了。我们常常说世界是一盘棋，但是问题是现在下棋的那个主 key， 美国的那个主导人可能会换人。你因为换人的话，那当然整个想法、战略思考都要完全不一样。啊、所以你看这时候呢，变天了。对，习近平的国师他就突然讲一句话，如果中国入如果站选边站的话，三战可能已经开始。其实他讲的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们站在俄罗斯这一边的话，跟美国对抗，那老早第三次世界战就会打。开打啦，所以他意思是说，我们绝对没有站在俄罗斯这一边。他说我没有站在俄罗斯那边，就代表是我没有挺俄罗斯。对，所以现在他讲法是这个样子。好，那我们讲，除了这个中国目前的讲法是说，我没有挺俄罗斯，为什么？因为他很怕被这个美国制裁嘛，跟全世界抛弃，所以他当然讲这样一句话。但是我觉得更有意思是什么？目前为止来说话，俄罗斯、朝鲜、就北韩还有中国的关系在默默的变化之中。那怎么变化呢？因为我们知道，事实上过去。川普上来把大家都吓坏了。对，好，我们拿过去一段时间来说的话，朝鲜就是北韩跟中国关系非常好嘛。可是最近呢，北韩做了一件事，他说什么呢？我们的国家电视台播送的这个画面，以前都用中国的卫星，但是呢，我们现在改用俄罗斯的卫星，就是这样。那为什么会知道？因为南韩呢，他们都有在看。对，因为弄这个所谓。这个俄罗斯的卫星之后，他们很多南海的监控单位没办法看到相关的影像，所以他们知道说，是换了卫星，而且是换了俄罗斯的卫星，那不是很不给中国面子？对啊，你国家这个电视台的话来说，用的这个讯号从中国的卫星变成是俄罗斯卫星，所以表示。中国跟俄罗斯的关系没有，中国跟朝鲜的关系没有大家想象的好。中国对自己的北斗卫星是多么样的得意，而且他也想说，我的北斗卫星就取代美国的 GPS， 而且我等于说，大家用我的卫星以后，我才可以变成这个地方的资讯霸权。对，没有想到第一个阿伯浪杠的居然是北韩。对，好，那为什么这样说？这个很有意思啊。你看，金正恩上一次不是在这个平壤见面的时候，他不是表情很不好看吗？这个川普，这个所谓。普丁也是一样，可是问题是，宝杰，你知道吗？他们两个今年已经见了两次面了，见了两次面，你知道，从2019年到现在为止来说，习近平还没有见过金正恩，所以说他们两个已经有好几年没有见过面了。但是他们两个来说，已经今年见了两次，所以告诉你什么？朝鲜北韩跟俄罗斯的关系在急速升温之中，然后呢，他跟中国关系似乎是。它渐行渐远的一个关系，我就连这个国家电视台的这个我都不要了。好，那到底为什么会出现这样？所以其实美国一直想用邪恶中心把几个国家框在一起，这个中国、俄罗斯、北韩跟伊朗。对，就刚刚讲的，中国一揪了以后，绑得越紧的，对，是北韩跟俄罗斯。对，好，那为什么会这样做呢？宝杰，那因为跟川普有关。宝杰，跟川普有关，当然跟川普有关。宝杰，我问你。川普如果上台的话，他第一个要对付的是谁？中国。中国，他绝对把你垫得金细细。也就是说，事实上现在拜登的他的主轴是中国，但是其实他也在对付俄罗斯。但是如果假设川普上台之后呢，他跟俄罗斯他是怎么说呢？说你北约自己打啊，如果你们这个，我可能就不要支援这个乌克兰啊。你们北约欧洲应该尽点心力啊。他讲说，我如果上任之前，我就要把俄罗斯俄乌战争给结束。对，第一个，乌克兰如果不配合不上谈判桌，乌克兰所有的军援我都不给你。对，如果俄罗斯不配合的话。我就把所有的先进武器，而且会解开所有的限制，全力攻打俄罗斯。对，所以现在对这个普丁来讲的话，他时间有限啊，他一定要在这个川普上台之前取得更好的战果嘛，这样我在谈判才能够好谈判啊。好，那他怎么谈判？中国给我这个所谓资源，没有资源啊，因为中国已经说我不选边站了，丢了。但是有一个人会给我，那就是这个金正恩嘛。那金正恩为什么会呢？因为宝姐，你知道过去金正恩一直很恨什么？我老是被你中国视为是老二，谁喊呢？中国一直说，他们之前不是中日韩三国的高峰会，然后还说什么？我们要促进什么朝鲜半岛的无核化？这个对金正恩来说，孰可忍，孰不可忍？我就是有核武才能够搞到今天的，对，就你叫我无核化，那是什么意思呢？所以呢，目前为止对金正恩来讲，他也寄望着川普上台。为什么？川普跟他曾经面对面那么多次，所以他可以直接通川普啊。所以有时候他就不会是这个中国的小老弟，他是变成是这个美国的小老弟都不一定啊。所以我来说，现在整个风呢，因为川普上台之后，真的国际局势会出现非常大不一样的这个状况。而且现在，金正恩没有不敢赌的，没有不敢赌大的，现在赌一个大的是吧？除了刚刚讲我从卫星从中国变成俄罗斯之外，现在我要派四个旅的工兵营，大概20000人，我直接要到乌克兰的战场，我要完全
站在普丁后面了。对，因为普丁目前为止来说，急需要这个扩大战果嘛。我就讲，如果川普上台之后，搞不好战争就要在那个时候结束了嘛。你们要双方谈判，那对这个普丁来说，急需要非常好的这个后勤资源。你看最近他不是被打得非常辛苦吗？打得非常辛苦的时候，你知道乌克兰说什么？乌克兰说我们击落了非常多的这个导弹，都是北韩的导弹。北韩导弹。所以呢，问题是你现在北韩要继续支援我，因为显然中国的资源到现在为止来说，有一点丢起来了。那所以他才来这个地方嘛。那听说他们上次签约了之后是怎么样的？这个北韩呢拿了$1亿多，就说好。我们要派这个20,000名的这个军队，尤其是工兵旅的这个状况，有约莫4到5个旅，然后抵达乌克兰的前线。他们在顿内茨克这个地方，他们没有直接参战，但是他们会做什么？这个排雷啦，还有维稳等等的这个工作。那甚至会帮俄罗斯构建所谓的军事的这个战做攻势战壕啦，这些有。那这目的是什么？目的就是他要巩固现在有的这个疆域，我要把它巩固住嘛。所以就是说，你就知道说，其实目前为止，他你看这个。这个竞争拿了$1.15亿也非常好啊，反正拿到我现在欠缺一些所谓相关的资源啊，你给我，那我给你这些武器，我给你这些所谓人员，所以现在反而是站在这个俄罗斯后面的就是北韩，所以没有想到上个礼拜五的那一场的辩论会，现在大家感觉到了川普要当美国总统了，他的涟漪，他的整个连锁反应会这么的强，而且我们都还注意到了一个点，就是说连 BBC 还报道。这个就让我非常惊讶，我没有想到中国跟北韩的关系这么样的糟，也没有想到金正恩现在这么防着中国，因为在鸭绿江在很多中国跟北朝鲜的边界的时候，居然刚刚讲的都设置钢哨，设置铁丝网，他干嘛去阻隔中国跟北韩的边界？对，没错，实际上这是 BBC 的报道，他是说这个图片显示了北韩封锁了跟中国的这个边界。你看，这是最新的报道，他是说什么？最近一段时间呢，在 COVID-19 的过程里面，这个北韩把这个中国跟朝鲜之间的这个边界把它持续巩固了。你说都是弄这个铁丝网？对，铁丝网都弄起来了，那整个国境都弄起来之后，很难跑出去。另外是什么？宝杰，你仔细来看哦，这是之前的这个围墙是这个样子，对，那现在变成是什么？变成是围墙中间来说话，它有这个哨所，一个一个哨所在这边，也就是说它巩固非常严重，就是不让你跑，而且它也不想让中国这个不想跟你互相往来的这个局面。所以我在这个所谓的中国跟北韩之间，我不但是有铁丝网，我不在这个铁丝网一段时间，是我都还有哨所。哨所就有军人在这里严密监控。对，好，那除了这个之外，你可以讲，这是之前的这个原本的这个画面。你看，他现在把很多桥都把它筑起来，然后把这个所谓围墙都筑起来，在这个鸭绿江这个周边。你看，以前是没有，现在是有这座墙哦。另外一个，你看，原本在这个北韩跟这个中国的新义州这个地方来说话，原本你看蓝点的部分就是相关的这个拦截点这个部分，那红点的话就是他们之前的这个哨所，好，这个围墙。那你看现在你看。这个哨所，这个红线还在，但是红点都是什么？红点就是一些相关的边境的这个措施，至少有2307个。他根本是搞了一个万里长城嘛！所以等于说，他把他跟中国之间的封锁，把它封得越来越严格。那你可以看到，原本在2019年的、在之前的这个是这个样子。那你看现在已经盖了非常多周边的这个大楼什么什么，把它封锁起来。所以可见呢。北韩现在是比较防谁？防中国，防中国防得非常非常严密的一个状况啊！而且你特别提到，就是在蓬佩奥的回忆录里面，他当时是吧？就是这张照片，是他当时有跟金正恩见面，他说他最惊讶的一段话是什么？金正恩跟他讲，不要相信中国人。中国人都是骗子。对，这句话是来自什么？是来自蓬佩奥的回忆录里面，他就讲到说他去见金正恩的这个件事情，那金正恩就跟他说，他认为说中国都是骗子。他说，我还宁愿美国在这边驻军啊，因为什么？你美国驻军的时候在保护我们这个朝鲜免于受到中国的威胁啊。虽然言下之意是因为南韩有这个驻军的时候，所以中国对拿我们没辙。他说，万一呢？如果假设呢，美军离开的时候呢，对，中国可以掌控整个朝鲜半岛的时候，我们就会变成西藏。所以他希望美国在南韩驻军。对，他说我们会变成西藏，我们可能变成新疆这样。可是宝姐，他讲的话到底对不对？如果我们仔细来看啊，因为朝鲜半岛对中国的安全太重要了，所以呢，中国一定会想要控制朝鲜半岛，那是毋庸置疑的嘛。所以，如果中国想要去控制新疆，中国想要控制西藏，他就没有道理。对，不想控制朝鲜半岛，所以这就是金正恩怕的。金正恩就说，因为你们驻韩美军在这个地方，那所以我们就免于中国的威胁。他跟旁边要这样讲，旁边就很有点惊讶，他就说，我们这个。
中国常重申的美军撤离韩国将会让金正恩开心，金正恩笑了起来，并且兴奋的拍打肚子，感叹中国人是骗子，骗子。所以呢，他原文是这个样子哦。所以你知道，哎、欸，其实金正恩的这个想法里面，他不认为中国是一个好朋友。哎、啊欸，真的在国际关系里面，真的虚实难辨。对，没错。所以那事实上，你看，而且他们见面的时候还有非常有意思。他说：“这个金正恩跟这个庞佩奥说，哎、欸，没想到你会出现，我知道你想杀了我这样一个状况。”他说：“对了，我们是的确想要杀你，但是我们练习很多没有杀掉你，但是我现在很想杀了你。”但是你知道，哎、欸，他们国际政治现实这个环境就是这样，即使我要杀掉你的时候，两个要合作的时候还是可以握手，互相的合作的一个状况。甚至你知道，他们后来见面的时候，川普不是跟这个金正恩见面吗？他说他把他称为叫做小火箭人嘛 ，Little Rocket Man 嘛，就那金正恩跟这个川普见面说什么？你叫我火箭人没有关系，但是不要那个 little。所以那事实上显见，即使是他们双方这个你来我往的时候，他们也知道我们真实的这个利益是什么。所以现在看起来的话，真实的利益就是北韩呢现在可能要走自己的路，不甩中国了。而且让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之前他不是空飘气球吗？空飘气球弄了一些秽物，就有一些大便，有一些蛔虫跑到了南韩去，对不对？他说这个东西是金正恩，哎，我觉得我丢这个气球不是丢给南韩看的，我是丢给中国看的。对，为什么这样说呢？我没有讲嘛。事实上，之前5月27号不是在首尔开着所谓的三方会谈吗？三方会谈里面，你看李强啦，这个尹锡悦，还有这个岸田三个人就说我们要达成这个朝鲜半岛无核化嘛。所以这时候对金正恩就很不爽，哎、欸，无核我无核的时候你还没我就没有这个地位啦。虽然就在你说要安全的时候，哎、欸，我就故意把这个所谓排泄物来空飘到这个南韩去吓吓你。甚至他后来不是还试射这个飞弹吗？所以这个动作都告诉你什么？金正恩现在在川普可能当选的状况之下，他知道未来我就直接跟川普这个对话就好了，我还要透过习近平干什么？所以未来的话，这个北韩跟中国的关系恐怕会有一些微妙的变化。好，对，你说现在这个局势真的是诡谲多变。哎，普丁已经很久没有迟到了，结果没有想到你在拜访北韩的时候，你大迟到，你让金正恩等到了半夜3点钟，而且在过程里面非常的不礼貌。照理讲，金正恩应该非常的生气，可是没有想到后面竟然全力的配合普丁。那这个局势急转直下里面，关键当然是中国感觉他在抽手了。现在关键在中国好像对俄罗斯、对北韩都保持了一个适当距离。而中国为什么要保持这个适当距离？因为川普真的有可能当美国总统了。你知道川普上台之后，中国自己心里有数啊，他才是川普的主要敌人了。那这时候其实金正恩还有这个普丁来讲的话，对川普来讲他就是小孩子的意思啊。你看到一件事情啊、哦、他说川普说什么，说普丁啊，基本上如果他在位的话，普丁不会打乌克兰。所以代表什么意思？现在泽伦斯基还有普丁大家都在找下台阶不是吗？当预防川普年底如果真的当选上台之后，是不是俄乌战争真的是和平会露出一杆曙光呢？再来一件事情，你看金正恩他是从来以前来讲的话跟川普见过面的哦。对。而且哦，他其实跟川普也谈得不错的哦。那川这个金正恩来讲的话跟习近平呢，他之间的友好关系呢其实没有的。为什么呢？因为北韩常常跟中国之间的关系来讲都是猜忌的。知道即便是有中共抗美援朝，但是你知道中国抗美援朝之后做了什么事情吗？做了什么事？要讨钱啊，讨钱，亲日成讨钱啊。那金正恩气死了，你竟然帮我，你还后面来跟我讨钱，还补偿款等等之类的。再加上后面你再发现到一件事情哦，金正恩他的上台，中国留了一手，他把他的哥哥啊金正男啊把他养在澳门，你知道吗？对。后来金正恩来讲的话，他气得要死，你是不是准备要送他回来？对，夺取我的王位啊。所以当时不是派人到马来西亚把他的哥哥暗杀掉吗？对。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件事情哦，这个北韩一直都在防着中国。那朝鲜半岛以前不是叫朝贡国吗？宗主国不是这个中国吗？是不是有可能把朝鲜半岛要回来？所以其实对越南、北韩等等这些周边国家来讲的话，他们都很害怕中国强大起来之后就把他们吃掉了。但是真的怕？对啊，但是美国不会啊。这个是真的，也就是在北韩跟中国的边界，他居然搞了一个像类似万里长征的东西。第一个，我用铁丝网全部包围，我不但包围，我中间还建立了一个一个的哨所。是啊，那你知道说，其实北韩都在防范中国另外一个层面，就是说，你通常把我的情报都送到南韩去，不是吗？
或者是说你可能接收我的相关的情资之后，是不是跟美国交换，当做一个筹码跟美国交换？这其实是北韩非常不信任中国，所以你看到现在把卫星换成俄罗斯，卫星的通讯系统要换成俄罗斯的。其实他更早之前也不是用中国的，后来有一段时间用了中国之后，可能发现到一件非常严重的事情，他的情资可能外泄了。这时候为什么普丁到了这个北韩访问之后，才把它再换成俄罗斯的这个卫星系统？其实这说明一件事情啊，俄罗斯可能跟北韩也说了，其实我可能也是受害者。为什么？俄罗斯可能也是认为说，中国也有可能把我的东西拿去跟美国卖啊。所以这个事情做，就是说中国他想要两面都讨好。你想想看一件事情啊，北韩的北约的秘书长史滕伯格曾经讲过一句话，对，他说你中国不能游走在俄罗斯跟北约之间。对，什么意思？中国你可能拿东西到北约来卖哦。中国你可能拿东西到俄罗斯去卖哦，所以两边想要讨好，对，结果到最后来讲，全世界把你看破，看破你的手脚。所以北韩可能也从普丁那边得到很多讯息，说你可能你弄他的卫星，你的通讯系统，你的情资可能都拿到美国去卖了，拿到北约去卖了。那这时候俄罗斯跟他讲说，你用我的卫星，我基本上我们至少是好朋友，可以挂在一起。这就我就懂了，美国之音的这篇报道里面有一条，就是说现在北韩从等于本来从中国的卫星变成了这个所谓俄罗斯的卫星，谁发现的？南韩发现的，因为南韩要监控北韩。你这样讲我就懂了，搞了半天根本不是什么南韩监控北韩，如果南韩可以透过这样子来监控北韩的话，他就可以监控中国了，不合理。搞了半天是中国根本就把这些资料不断的交给南韩，那有一天中国讲，哎，我不能交给你，因为他的卫星变成俄罗斯了，南韩才知道你换卫星了。是啊，所以这些事情是南韩透露，南韩官员透露说，我在怎么找不到这个过往的这些讯息，代表说是中国卫星漏洞吗？我认为不是，中国他自己也会防范，否则中国的系统都到西方国家去了，只是说中国有可能把北韩的相关的这个资讯呢卖给西方国家，这可能是北韩为什么现在转成这个俄罗斯的卫星的一个最主要原因。欢迎各位观众时刻，我们看到普丁到了北韩的参访，要建立两个国家的情谊，就他的座机是半夜两三点才降落到了平壤，这个时刻金正恩居然就等到了两三点，而且就在跑道头给他一个深深的拥抱。看了这张照片，大家都觉得北韩现在跟整个俄罗斯恩深义重情长，两国的邦谊非常的稳固。可是不对，政治国际政治永远是诡谲多变，而我们看到现在释放出来的照片完全不是这么回事。现在北韩跟俄罗斯两边似乎各怀鬼胎。大家帮我看这张照片，这个是金正恩，你看到他在这个过程里面不发一语，看到没有？嘴巴抿着，眼睛直直的瞪着谁？他直直的就是瞪着普丁。那普丁正眼都没有看着金正恩，然后呢，在这边玩他的麦克风，表无聊赖，完全不尊重金正恩。大家非常好奇是这个的这两个国家到底出了什么样的事情？还有一个就是中国的人民币这两天不断的大跌，但想说，哎，到底你的沪市都已经做了，你很多人民币的稳定汇率的策略你都已经在进行了，为什么还大跌？搞了半天都跟俄罗斯有关。我们之前知道说，美国本来就有一个策略，就是要把所有的国家都跟俄罗斯绑在一起，绑在一起了以后，就把它变成邪恶轴心，邪恶轴心以后，美国就要全力对付。难道美国现在这个策略已经成功了吗？好，在这段里面，资深媒体人王一德也加入讨论。瑞德你好，大家好。好，宇炫，刚才讲，这张照片大家看到的时候，本来想说，两个国家情谊也太深厚了吧，我半夜两三点我的飞机才降落到了平壤，而金正恩何许人也，我居然就在那边等待，等到了半夜两三点，那我就等你，等你以后给你一个大大的拥抱。结果我刚刚讲到的看到的照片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刚刚讲到两个人，一个人死死的盯着对方，一个人我玩着这个所谓的麦克风，正眼都不瞧你一下。本来刚这个叫做假面兄弟，我们大家听过假面夫妻，没看过这种假面兄弟。为什么？因为他们在外面呢，大家长得卿卿我我的感觉，感情非常好，脸都贴到脸上，但事实上是貌合神离。为什么？因为这个叫做摆拍。但我们要看摆拍，真实的这会议状况你就知道了嘛，感情到底好不好？首先你看到这个是什么？普丁在听我们讲，我们的金正恩讲话的时候，就你看到他在干嘛？玩着麦克风，而且摸一下还不够哦，摸两下，摸三下，然后把麦克风往下。金正恩不爽了，对，金正恩很臭，然后你知道金正恩很不爽哎，不止脸很臭，宝林哥，你知道他在干嘛吗？在干嘛？你摸麦克风，我也摸麦克风，我学你跟着摸，你无聊，我也无聊，而且你发现
普丁正眼都不瞧他一眼，对，他宁愿看着他桌上的圆珠笔，百无聊赖看着他桌上的笔记本，想白了，金正恩就冷笑了。对，因为你知道冷笑是什么？他看着想说，哎、欸，你普丁，你喜气冲啥？我们两个好不容易见到面，面对面，就算我听不懂俄文，你也不要给我那种态度，好不好？这边摸麦克风，摸一下，摸两下的。所以金正恩也回敬他嘛，说什么你摸麦克风，我也麦克风，然后整个脸臭的，我们讲根本就看不下去。而且看到旁边的人脸也都好臭哦。对，你要自己去注意到一个画面哦。当普丁在玩这个麦克风的时候，事实上他旁边这个人我也不知道是哪一位高官啊，他想说，哎、欸。老朵啊，你还在母汤啦！所以你看到用眼神看着他说：“哎、欸，不要再摸了，你怎么还在摸？”金正恩在看你，他在你的对面，表情非常火。所以你看到金正恩后来也根本就不假辞色，反正你跟我根本没有这个好果子吃，我也脸色白眼。你看，反正就一下臭脸，一下不耐烦，甚至一下那种口气，感觉就是什么。好了啦，你讲够了没有？你不想听，我也根本不想跟你坐在同一个地方嘛。而且我们要讲的，我们这个录影带其实蛮长的，我们就注意一下，普丁全程都干嘛？一下玩麦克风，一下玩手上的笔，一下玩文件，他完全没有在注意金正恩在讲什么。保留跟你讲一个重点，就是正眼瞧都没有瞧他一眼。那为什么会这样？因为理由很简单，哎，讲坦白了，金正恩原本他们两个是十八号就要会面，就等到十九号，人家已经等你老大爷等了超过十二小时了，还是迎红地毯迎接你，结果普丁还是摆这个脸色。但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普丁打从心底根本不情愿，他是被迫的嘛，他是已经没人糖算没人糖交朋友啊，把就交了一群朋友。没位糖去啊，哎，没位糖去嘛，朋友到大家都跟我绝交，我跟他吹这些鸟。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第一个，你要想想看啊，普丁现在叫做倒霉鬼，倒霉鬼唯一能够交的朋友叫做倒霉鬼，就倒霉鬼只能跟倒霉鬼做朋友。为什么？第一个，他的境内呢，已经现在被包括我们讲比尔哥罗德啊，甚至等地，完全的被美制武器轰炸到焦头烂额，包括他的萨姆三百、四百都已经惨到要从北极圈惨到从远东定下调来。你说只有这么一桩吗？不是啊，他国内也不平静啊。包括我们讲了国内的他这个联邦的邦联里面的共和国，你知道发生什么状况吗？遇到恐攻。俄罗斯有恐攻，对，穆斯林恐攻，你知道这穆斯林特别去挑那种我们讲他的边陲地带，有没有有这种东正教教堂，有这种恐攻的结果啊、对，恐攻，他就拿着枪然后轰炸等等的，开始到处遍地结烽火，所以他内部也不平静嘛，因为你想说，哎、欸，拜托一下，穆斯林应该是跟美国最对立的，对不对？跟美国老大哥的仇敌，结果连穆斯林跟我都对着干。你应该是站在我这边吧，就也不是。现在连经济上更惨，为什么？因为 G7 先前是不是冻结美这个俄罗斯相关的海外资产嘛，对不对？然后把利息给乌克兰去买军备，哎、欸，对，等于是假仔告阿仔，我吃你的，我在拿你的东西再滚过来打你。所以你就知道，普丁现在已经是背负受敌，整个全世界根本没有人可以找。所以他只好找这个难兄难弟，什么我们叫做弹尽粮绝，一个缺弹一个缺粮，我们只好两个人抱在一起相互取暖。而且刚才讲的为什么普丁现在脸色这么难看，我们上个礼拜曾经谈过，是当普丁离开了俄罗斯离开了莫斯科了以后，竟然乌克兰就进行狂轰滥炸，他的储油槽、他的炼油厂、他的海军基地，还有什么他的第六军团的指挥所，我居然透过 ATACMS， 我居然透过无人机，甚至你最神秘的苏凯57，我都不放过。而且乌克兰多凶，他就直接演给你看。来，这就是我们发射的，包括我们的这种我们讲多管火箭系统发射陆军战术导弹，他就把这个发射画面给你看。就各位啊，这是乌克兰放给你看的。对，那你像如果在我们台湾发射这种东西，像演习，对不对？他不是，他真的有打到东西。为什么？因为下一秒呢，他就给你看另外一个镜头，就是在克里米亚那边，俄罗斯原本他有一个这种传统的这种太空航太卫星接收站。其实早就没在用了，但最近他们把它转化成做什么？未来很有可能作为核武打击的一个我们讲指挥所，所以他特别瞄准这个，就是这边发完了陆军战术导弹，下一刻你看到他的未来的这个核能的核弹的这个指挥所马上爆炸。所以在克里米亚有一个太空中心，太空中心有非常好的雷达，有非常好的指挥中心，没有想到这个克里米亚位在维迪诺的这个区域里面，它的叫什么？一个卫星接收站。居然被炸掉了！对，而且这是两个画面是凑在一起的。我这边发射，我跟你讲，我就是陆军战术导弹。这边我给你看，我就把你这边炸烂。代表什么？你所有的境内范围全部都在我掌控之中。因为各位，你要知道，第一件事情，现在发生战争以来，包括克里米亚，甚至俄罗斯境内，已经有158处哦，是俄罗斯哦被遭到攻击。你说俄罗斯境内有158处的军事设施被攻击了？对，比如说什么卫星啊、炼油厂啊、雷达站啊等等，已经被狂轰猛炸。各位，你看这个图多密集。炸
烂，好不好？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哎、欸，不对，那你原本应该有防空设备啊，防空设备 SAM 300 SAM 400，你15个系统15套也通通都被摧毁啦、啊。所以他们惨到要掉北极圈，要掉到远东地区的部分啦、啊，而且甚至到什么地步？到最近呢，我们讲狂轰猛炸，对不对？结果俄罗斯当然也有给他拦截成功的机会，就是他发射陆军战术导弹的时候，没想到真的被俄罗斯拦截。但是你知道这可怕在哪吗？拦截之后，它掉落到碎片，掉落到碎弹堡，你跟你掉到哪里？掉到哪里？俄罗斯境内。所以代表说他已经入侵到你整个国家里面，你不要以为只有军方会受到波及，现在你是全民都有可能有危难。为什么？因为当他发射5枚之后，我们讲的陆军战术导弹的时候，其中呢4枚被拦截了，但很好巧不巧，刚好掉到俄罗斯的这个海滩去。所以各位，你现在看到画面，这俄罗斯百姓非常倒霉，为什么？因为呢，本来陆军战术导弹是要打军方设施，结果俄罗斯人的大天才把它拦截下来之后，碎片下来全部砸到民众。有一个阴谋论说，你怎么会好死不死刚好掉到这个海滩上面？下一种说法，刚刚庭伟也提到是，或许这就是美国故意的，这也可能是乌克兰故意的。我故意在这个地方空中爆炸，本来俄罗斯人或者在克里米亚觉得我西线无战事，我在俄罗斯的保护之下，我可以过着平安快乐的日子。可是我今天就在平民的上空，我让它爆炸。爆炸，他特别强调这个威力可怕在它是个集束弹，集束弹里面它的范围非常的广，这个东西你就买不了了。等于说它已经伤到一般的平民，伤到一般平民。这个对俄罗斯来讲，它的内部会造成极大的恐惧吗？没有错，它就是要造成它内部的动荡。为什么？因为其实总共发射5枚，但4枚被拦截之后，有1枚没被拦截啊。但那一枚莫名其妙飞到这个海滩上空，嘣一个自己爆炸。那爆炸如果它是一般的炸弹就算了，偏偏它又是集束弹，所以当然他们讲的，如果说俄罗斯连民众都会遭到波及，让他知道。战争不是置身事外，是你全民都有可能影响的嘛？而且不只是现在俄罗斯整个境内各个重要基地都遭到打击。比如说别尔哥罗德，我们刚才也有聊到，它有一个叫做什么俄军的这种摩托化的这种指挥总部，理论上来讲，指挥所是最安全的。对，结果你们看到锁定。发射，然后就在画面看到有没有？说指挥所被炸了，马上就直接被把你轰炸，而且不只是这样，包括我们讲的克拉斯诺达尔这个地方一样，它也是一样类似的指挥所，炫力36，就它直接给你看，来，我们这个是种卫星空拍图，对，右方就是原本。而且这个炸的状况就是刚刚讲，现在在俄乌战场上面，什么东西最重要？无人机最重要。这个就是他们的无人机的一个训练中地，这也是他们无人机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研发基地。我现在就把你无人机给基地给炸掉了。对，没有错。你看到他从我们刚才讲的瞄准所谓的核弹发射系统，到他这个指挥中心，以及这个 SHAD-136 无人机的这种研发训练中心，代表这都是有所标的的精准打击嘛。而且你有没有仔细注意到一点？我们刚才讲这两个，但包括罗斯托夫这个地方也莫名其妙发生一场火灾以及大爆炸，甚至是而且罗斯托夫的重要性是他离莫斯科非常近的，也就是说，我现在虽然说我不打你的莫斯科，因为美国曾经讲，除了莫斯科跟克里姆林宫之外，你现在的飞弹要打到哪里？我尊重乌克兰的意思。好，我莫斯科不打，可是离你旁边的罗斯托夫，他的变电站居然就被打掉了。对，说好不打脸蛋，我打屁股、打脚总可以了吧？你仔细看这整个连线，各位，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个重点？包括这边罗斯科夫距离莫斯科很近，但是这个库斯克以及别尔哥罗德，这全部都是靠近俄罗斯境内，甚至在就是在境内的范围嘛。而且就连他们库斯克的火药库，各位你现在看到画面非常壮观，对不对？代表是这原本无人机也是他们的重要战力，火药库、军火库也是他们重要战力，结果全部通通被锁定，被乌克兰给歼灭。那代表一件事情呢、啊，他不管是装备，不管是人力，都已经全盘的被乌克兰给攻陷，甚至是侵入到境内里面。而且我们以前讲说，这个恐攻。恐攻都是嘛？那是在西方世界里面，你在欧洲有恐攻，你在美国有恐攻，可他没有想到，在俄国的达吉斯坦这个地方，刚刚讲的那个恐攻，他就直接炸进去了，直接炸进去，一名神父，15名的远景丧生了。对，宝哥，这个叫倒霉那个人哦，见不啊谁太贵，人哪衰见不啊谁太贵，因为我们讲。你最不能想象的就是俄罗斯竟然会遭到穆斯林的恐攻，而且人家恐攻的东西呢，它是锁定教堂，就我们讲的东正教教堂跟犹太教堂，很显然的有所谓的宗教意图，但它不只是轰炸，不只是炸毁，甚至还有拿着步枪在里头就对人扫射。所以你想想看，当内部处于这种内忧，而且到现在为止，俄罗斯连哪一个犯罪组织所为是伊斯兰教国，还是说其他的不知道吗？也不知道，搞不清楚状况，就是说只知道是穆斯林，可能是宗教意图。所以对于普丁来讲，一个头两个大。最后只好能抱抱自己的假面兄弟，我们讲金正恩来驱暖。好，因为刚刚讲是，
反正我们在上礼拜的时候看到这个场面，很多人还蛮感动的是，哦，你两三点才降落，两三点降落，金正恩很许人也，我居然就在机场等你，等你下飞机还给你深深的拥抱，想说这个国俄罗斯跟北韩不透懂啊，我先把你稳住了。而且俄罗斯现在缺什么？缺这个弹药，缺这个枪炮，现在北韩可以源源不绝的供应。可是后来我们看到这个影片把我吓坏的是，刚刚讲，哎，金正恩这个脸够凶狠吧，这个脸就是死一样，就眼神的盯着这个盯着普丁，而且从普丁的态度，哎，我一下子玩我的笔，一下玩我的纸，一下玩我的麦克风，他完全不把金正恩放在眼里。你知道，普丁在这个俄乌战争发生之后，其实啊，就减少他的迟到的这个恶习啊，但是碰到金正恩之后，迟到大王又回来了。你知道以前来讲的话，他不是要那个让蓬佩奥等什么等三小时，对，让那个梅克尔等什么等四小时，但是这一次也让金正恩等了大概将近有两三个小时以上，半夜时间2:45才抵达平壤。你知道对金正恩来讲的话，对那种胖的人，你知道吗？他基本上要等那个要熬夜要等的话，对他体力消耗其实又更大。所以你知道金正恩当然命操赌毒啊，而且你看到一件事情哦，今天啊，普丁去是要跟他干嘛？要弹药的，对，那金正恩是有求于金正恩的，是有求于金正恩的啊。结果你有求于我，等于说我跟你，我借钱给你，还要看看你的脸色啊。那金正恩来讲的话，他要什么？要钱的，你知道吗？结果你知道吗？金正恩，你这一次普丁来的时候有没有承诺他什么？没有吗？联合国什么安理会啊，什么制裁啊，那个俄罗斯要在联合国安理会提案啊，要干嘛的？完全没有。也就是说什么意思呢？你来跟我要东西，然后结果我拿不到我应该要的东西，那我当然是什么？我当然脸色非常难看啊。那但是我要配合你，为什么？本来是要各取所需，后来变成各怀鬼胎，后来什么都没有了。是啊，不要签一个什么 战略伙伴关系那个东西，说什么啊、这个被侵略的时候要互相挺，其实那个都是假的。重点是什么？普丁，我给你要东西，你不给我，你给我试试看。为什么呢？我跟你可是跟你老爸打交道的呢，你这个是后辈晚生，你今天还敢这样子？所以其实说真的，普丁来讲的话是高高在上，你知道他是24年前是访问北韩的时候跟他的老爸见面，24年后才有这样的一个局面。但是这样的局面他是来什么？你本来就应该小老弟提供给我东西，我现在来求你吗？不是的，我不是来求你，所以我刚才在那边玩麦克风，我们来听你在那边唠叨，听你讲那个鬼屁话吗？不是的。所以你看到其实普丁还是什么，这一趟行程高高在上，但是呢，你知道其实影武者背后来讲还有谁？谁的影子？习近平的影子。为什么这么讲呢？其实五月中的时候有传出来普丁要到中国访问的时候，本来就顺便要到北韩去访问，结果被中国挡下来，你不可以去北韩，你要来就是来专程到我中国来就好，你不可以顺道来、你不能顺道到北韩去。结果这个事情来讲的话，让他回去之后，这一次六月再安排出访到这个北韩，其实就是有求于北韩的。那问题是什么？背后来讲的话，中国他的态度又是什么？难道中国在安理会也是一样，跟俄罗斯站在说要站在一起说，解除这个金正恩的这个经济制裁吗？也没有。所以说真的了，其实金正恩什么人财两失啊，赔了夫人又折兵。我要提供弹药给你，然后接下来经济制裁，解除也没有看到。那背后来讲的话，你们又跟美国挂在一块。对，其实这个说真的是有点复杂。但是问题是，金正恩呢来讲的话，他是小老弟，他只能听人家的话，没有办法自己做主。